前前国亡共干戈，如今无图温庄。哎嘿，你真一心干怎样担当？错走路途妄动兵戎，内心有叛夫。本帅念在中途宅为你求情，死罪免了，活罪难饶。因为将佢重责四十军棍，格佢先锋职位中将官。我们暂住此关，等候孟定国押粮到来，再向西辽路往。更应收书向前前国道歉，免惹起举国惊惶。上前休老亡，公主有礼，来相贺命，本帅明听，特向公主你请安。你查征西大元帅狄青，狄青想我前前国数与宋邦和好，为何你忽然妄动兵戎，夺班斩将？请公主息怒。只因先锋招廷贵错走路径，误犯贵国，抱歉非常。混账！你不知死，太平枪，今回要你命遭殃，命遭殃。劝公主识刀枪，休持成剑，把人伤，把人伤。免死你听言章，除非能胜我手中枪。我样样都唔怕，我最怕系鬼嘅。
只会心未泯嘅难分啊！乜、哎、原来真系咁猛鬼噶？系噶，讲咗出嚟，哎呀，我都惊啊，真系。哎呀，不正，咁你今晚你唔好扯啦，你陪到我天光啦。你人替我医心病，着手成春好八分啦。今宵灯上咩记乃定魔仙人，益你治于病，长日有泪痕。扯住啦！哎呀，我唔扯点得啫？礼教所办，道德所系啊嘛！啊，礼教凡泥冲不破，武难消受美人恩。若蒙小姐你略多留，等我手画凤凰来相赠。对小姐，我焉敢戏言呢？既然系咁样嘅，咁我大胆啲多留一阵，我陪你画画咧。小姐请。好佳人。